海好辽阔呀，一眼都望不到边，好想知道海的那边是什么。哈哈，大海无边无际的，要想知道海的那边是什么，可要花一番功夫。嘿，爸爸，快看，有小鱼跳出水面玩耍呢，它们玩得可真畅快。他们玩得确实挺畅快的。小肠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呢？好像有海鸥的声音。这里海鸥很多，它们经常在海上旅行。你瞧，它们向我们飞来了。爸爸，海鸥飞起来可真帅，它们在空中翱翔的样子看起来好自由呀。有句话叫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，说的就是眼前的景象啊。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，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呀？这句话的意思是，海是无限宽阔的，可以听凭鱼去腾跃；天是无限高远的，可以听凭鸟去翱翔。这句话最早是佛门用语，是禅僧玄览写在竹子上的。爸爸，玄览为什么要在竹子上写这句话呀？您快说说吧。唐代大历年间，禅僧玄览住在荆州的智护寺，他道业高又有风韵，人们很难跟他亲近。为了赞扬他的道业和人品，有的人在他住处的墙上画了松树，有的人写了赞美他的文章，还有人为他题了诗。但玄览看后却觉得非常讨厌，把他们都擦去了。这是为什么呀？因为玄览觉得人们在墙上写诗作画污染了墙壁。玄览是一个特立独行的人，他的做法常常和别人不同。比如他的外甥经常恶作剧，不是揭开房瓦掏家雀，就是刨墙挖洞熏老鼠，但是玄览却从不责备他。玄览还有个弟子，穿的是布制长衫，一天只吃一顿饭，严守教规，刻苦修炼，可玄览从不称赞他。有的人对此很不理解，于是他就在竹子上写了一首诗：欲知无道阔，不与物情为，大海从鱼跃，长空任鸟飞。意思就是万事万物都有自己的发展规律，我们不要违背它们的发展规律，要任其自由发展。这几句话表达出了玄览自由自在的广阔胸襟和活泼的禅机，其中的大海从鱼跃，长空任鸟飞，后来演变成了我们今天说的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现在它常常用来比喻社会给人们提供了自由的空间，可以充分发挥个人的才能。爸爸，社会给的自由空间对人的影响很大吗？很大呀，在我国历史上有很多有才能的人，但他们因为社会条件的限制，无法充分发挥自己的才能。比如南宋豪放派词人辛弃疾，他不仅有一腔爱国热情，还有出色的军事才干。为了早日收复失地，他积极主张抗金北伐，但当时的朝廷一心求和，不愿意打仗，所以他的建议一直没有被采纳。他的这一建议也伤害了一些人的利益，所以他官职被贬，最后带着忧愤的心情和爱国之心离开了人世。哎呀，好可惜呀！辛弃疾明明有一腔爱国的热情和出色的才能，但当时的环境却没有给他施展的空间。是啊，我们现在的社会环境安定美好，所以我们要好好珍惜现在的生活，努力提升自己，多掌握知识和技能，这样才能好好利用社会给我们提供的广阔空间。爸爸，我要努力学习知识，增长技能，这样长大后才能有一番作为。加油哦，爸爸支持你。好了，再说说今天学的句子吧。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小朋友，这句话你学会了吗？